兄弟，过去这10年，你发现没？全球所有汽车大厂就像一群挤在独木桥上的决斗士，打的就那么一架势。续航、充电、电池，那是他们的主战场，真金白银砸进去，头条新闻也都是这些东西。大家都盯着同一个计分牌，比谁的千瓦时多，谁充电快。但特斯拉，嘿，人家根本没在那玩，他悄悄溜进了一个没人注意的旁门，直接跟电机的物理法则掰手腕。这不是小打小闹的升级，也不是靠个软件更新就能糊弄过去的，这是从硬件到材料的一次降维打击。一旦马斯克他们搞定了，别人至少要蒙好几年才能反应过来。这事儿压根儿不只是我的车比你快，这是在从根本上改变电机的游戏规则，是只有特斯拉才玩得起的独家秘籍。接下来我要说的这台电机会让你彻底明白什么叫降维打击，它轻巧到什么地步，一个壮年男人单手就能提起来，扛着胳膊下就走，用不上吊车，也用不上叉车。就这么一个能夹在腋下的家伙跑起来，能让那些上百万刀的超级跑车瞬间变成弟弟。你可能会说，哦，我懂了，这不就是个厉害点的电机吗？别急，好戏才刚开场，背后的故事比他打破的那些记录要离奇也重要的多。如果你就喜欢听这种硬核扒皮，那对不住，你找对地方了。赶紧点个关注，开个推送，我接下来的每期视频都是这么干。话不多说，咱们直接上硬菜。想知道这台被碳纤维包裹的转子为什么这么牛，你得先明白，以前的电机都在跟一个根本性的死磕，那不是竞争，那是物理定律的极限挑战。你想象一下，一个高性能电机里面有一个沉甸甸的圆筒，里头塞满了密密麻麻的铜线圈和强力磁铁。现在让这个圆筒转起来，快到什么程度？快到你牙医手里的那根钻头都得甘拜下风。转速每分钟能飙到16000到18000转。你有没有想过，电动车里那个转得飞快的电机到底有多暴躁？这么说，它每分钟能转16000到18000圈，这个速度有多夸张？转子里头的每一克材料都想往外飞，磁铁想离家出走，铜线圈也想膨胀，整个转子就像在承受一场持续的凌迟。而且你千万别以为转速翻1倍，破坏力也只翻1倍，那可太天真了。实际上，撕碎转子的力会直接暴增4倍。这已经不是快了，这是自毁的节奏。为了不让它原地解体，过去几十年，电机工程师们想了个办法，给转子加个钢盔，一个用高强度金属做的套筒，有时候甚至是用喷气发动机里那种贵的要死的镍基合金。这玩意儿确实管用，但也就那么回事，它有自己的天花板，大概就在16000到18000转。一旦转速再往上飙，这个钢盔自己先撑不住了，分分钟给你来个炸裂。而且这事儿还有个更烦人的地方，也是大家不怎么提的，钢铁和这些特殊合金不光结实，还是个电导子。你想啊，当这个金属套筒在强大的磁场里高速旋转，磁场就像个淘气的孩子，硬要在金属里造出电流来。这些电流有个什么用呢？屁用没有，它不能帮你加速，也不能给电池充电，就是白白的在金属里乱窜，然后变成一股看不见的热量，这就尴尬了。你想玩性能，地板油踩到底，电机能爆发出惊人的马力，但没几次，电脑为了保命就得强行切断你的动力。或者你想跑得远，追求续航和日常稳定，那你就得乖乖降低性能上限。说白了，就是鱼和熊掌不可兼得，动力还是效率，你只能选一个。这个被金属套筒死死套住的魔咒，整个行业都认了。你看保时捷为了突破转速，专门搞了个双速变速箱。再看 Lucid 把电机绕组做到了量产车里的最高效率，这些都是了不起的成就。但说到底，还是在螺丝壳里做道场，还是在给那个天生的短板打补丁。但埃隆·马斯克和他手下的特斯拉可不这么想，他们的脑子跟别人不一样，他们不会去想怎么在魔咒里玩得更好，他们只问一个问题：如果我们把这个魔咒彻底砸了呢？答案不是金属，是碳纤维。但请注意，这可不是你跑车引擎盖或者自行车上那种普通碳纤维，这玩意儿在工业供应链里根本不存在。特斯拉没有现成的方案，所以他们只能从零开始把它给发明出来。他们自己动手设计制造了一台巨无霸设备，把航空级的碳纤维以一种巨大的张力，像缠木桶一样，一层一层直接缠在转子的表面，最后做出来的套筒有多薄，叠上2层还没一张信用卡厚。但就是这么个薄皮大馅的家伙，强度却秒杀了那些高级钢材，强度提升了整整5倍。不过这还不是最牛的地方，真正的秘密在于他们怎么缠的。因为是在巨大的张力下缠绕，这个碳纤维套筒它不是被动的箍着转子，而是主动的挤着转子。在电机还没转第一圈，电流还没通过第1毫安的时候，转子就已经被这股强大的压力给牢牢的锁死了。你可以想象，就像一个箍桶的师傅手艺出神入化，把铁箍缠得那么紧，在往桶里放任何东西之前，
铜本身就已经被炸得严丝合缝了，这一下整个游戏规则都被改变了，这简直就是一个多层防御堡垒，效果有多显著？特斯拉的电机轻而易举就突破了20.000转每分钟的大关。这个曾经困住所有前辈的天花板，现在被特斯拉一脚踹开了。未来这个极限可能还会被推得更高。所以你看，转速上限不是什么物理定律，那只是金属材料的局限性而已。当材料改变了，极限也就被改写了。想知道埃隆·马斯克和他的特斯拉是怎么把电动车性能天花板一脚踹开的吗？秘密就藏在一个看似不起眼但却颠覆常识的细节里，碳纤维竟然不导电。你可能不知道，过去所有电机里都像有个看不见的降落伞在拖后腿，那就是涡流电流。当金属外壳在强磁场里高速旋转时，自己就能生电发热。这股电流不仅白白消耗能量，产生的废热还会像小怪兽一样从内部灼烧电机，让效率大打折扣。但特斯拉干了件狠事，他们直接把金属套管换成了不导电的碳纤维，这一下那个看不见的降落伞瞬间就没了。涡流不存在的废热源头掐灭了，效果立竿见影，而且震撼。你猛踩电门，地板油，地板油，再地板油，电机就是不怎么热。这可不是靠什么加强冷却，而是从根本上就没产生那么多废热，省下来的电全变成了轮子上实实在在的动力。动力输出，一脚深踩下去跟踩一脚没什么区别，始终那么猛。还有第三个效果，虽然不那么显眼，但同样关键，碳纤维套管做得特别薄，这就让电机内部的磁铁和线圈离得更近了，离得近，磁场的作用力就更强，结果就是在同样大小的电机里能塞进更强的动力。简单说就是功率密度实现了飞跃，电机又小又轻，但比以往任何一款都更猛。这3点改进单独拿出来都是突破，但真正厉害的是，它们形成了一个完美的正向循环。电机不发烫了，你就能放心让它转速转得更高，转速能更高了，那省下来的热量能发挥的价值就更大。当你能一直稳定的输出大功率时，高功率密度才算真正派上用场。这些优势不是简单的1+1等于2，而是指数级的增长，这才是为什么至今别人都抄不来学不会，因为它根本不是单一的技术突破，而是必须同时搞定碳纤维绕组制造这个世界级难题，这3样技术才能拧成一股绳，而这道制造难题就是特斯拉最深的护城河。那这项技术用在了哪台车上？特斯拉 Model S Plaid 一台4门家庭轿车，能坐5个人，还能塞下行李，续航完全够你日常通勤。周二早上送孩子上学，它就是个听话的大家伙。可一旦你坐进驾驶座，脚下那3台被碳纤维包裹的电机，轰地一声能爆发出1020匹马力。轮上扭矩快到14000牛米，这数据以前是满载货车的，哪是一台轿车能扛得住的？0到60英里每小时加速，真实世界里稳稳进入2秒内，1/4英里加速干进9秒大关。但最能体现这台车技术灵魂的，不是这些夸张的数字，而是另一个问题。在性能开始衰减前，你到底能完成几次极限加速？别的那些高性能电动车可能也就地板油2-3次，车就开始发烫，电脑介入强制你降速保护，车子明显没劲了，硬件在自我保护。而 Plaid 呢，只要你电池电量允许，你可以地板油到停到地板油到停，第10次起步和第1次没有任何区别。这背后不是靠什么花哨的软件调校，而是电机从根本上就不产生那些拖后腿的废热了。Plaid 的出现彻底改变了高性能电动车的定义。在它之前，性能电动车是一台开起来很猛的车；在它之后，高性能电动车必须是一台能持续稳定反复输出性能且毫无妥协的车。这是2种完全不同的产品逻辑。说句公道话，竞争对手们也有真本事，比如 Lucid 电机效率确实高，续航就是最好的证明。保时捷 Taycan 也展示了传统电机架构下精密工程能做到的极致，这些都是实打实的成就。但 Lucid 的电机依然被传统电机的转速上限卡着脖子，只是在没被突破的极限里做到了最好。保时捷的工程师更聪明，用个双速变速箱来绕开转速瓶颈，这方案确实很优雅，但也带来了机械结构更复杂、车更重、成本更高的问题。这本质上是用更多的硬件去解决硬件的瓶颈，而特斯拉的思路是用更优的硬件去解决硬件的问题。从长远来看，这几乎永远是更正确的选择。保时捷的方案是卓越的工程，但特斯拉的思路则属于完全不同的思维维度。说实话，特斯拉这家伙玩的就是降维打击，他根本不按常理出牌，人家在研究怎么讲故事，他直接把故事给你变成现实，这一下对手们就懵了，你都不知道该从哪儿抄起。
你想啊，别的车企还在琢磨怎么把电池堆得更大，跑得更远的时候，特斯拉已经悄悄把发动机，也就是那个电机给革命了。这玩意儿有多牛？全球找一圈，根本没人能给你提供这种碳纤维包裹的转子，市面上也没有现成的绕线设备能用，怎么办？自己干。特斯拉自己设计，自己造出了这台独门武器的绕线机，把里边的门道工艺全是自己一点点摸索出来的。哪个环节不行，就成百上千次的试，直到把它搞定。你想复制，没那么简单。你不仅要研究透这台电机，还得能逆向造出这台造电机的机器，更要让团队里的人都具备特斯拉工程师那种经营了多年的经验和直觉。这可不是花1年2年几个亿就能搞定的。这玩意儿看着无形，但等你发现的时候，早就成了一堵你绕不过去的高墙。咱们退一步看，这些年整个电动车圈，所有人的眼睛都盯着一件事儿：电池。电池重要吗？当然重要，但光盯着电池其实看偏了。真正卡脖子的是电机本身，是那个发动机的物理极限。可偏偏没人真正从根上用材料和物理去把它打破，特斯拉就把它给突破了。而它的核心秘密就是这台别人做不出来的绕线机。这台机器到底牛在哪儿？它用的是航空级的碳纤维，在巨大的张力下把线圈绕起来。这意味着什么？意味着电机转起来的时候产生的离心力早被碳纤维预先的压力给抵消了。它从根本上就解决了发热这个大难题。另外，它用的绝缘套管也特立独行，从源头就把热量给掐灭了，而不是等热了再想办法散热。结果是什么？这台电机直接把行业10年的转速记录给刷新了，还把热量这个性能杀手给干掉了。它的功率密度强到什么程度？跟现在市面上别的车根本就不在一个次元上。最离谱的是，这东西一个人就能抱起来，却彻底改写了电动车性能的游戏规则。你看，电池市场的战打得硝烟弥漫，人尽皆知，但电机这场仗早就悄悄打完了，胜负已分。所以现在问题已经不是别人能不能追上，当然会有人追，关键是在别人还在费尽心思拆解特斯拉 Plaid 的性能秘密时，马斯克的团队早就跑下一站了。更高的转速，不用稀土的方案，怎么把成本降下来，好让这项顶尖技术能装到价格只有 Plaid 零头的新车上。你听，那电机安静又低沉的嗡嗡声，就是未来正在悄悄降临的前奏。而且现在这声音越来越响，再也没人能忽略了。如果你也想知道，在这些头条新闻背后到底藏着哪些不为人知的工程奥秘和决策逻辑，那不妨点个关注，把提醒打开，这才是我们这个频道存在的意义。